好，大甲妈祖年度绕境倒数计时，而启程前歌手先开唱是谁呢？就是电音女神谢金燕，她空降中台湾，大唱舞曲让歌迷嗨翻天。电音女神谢金燕，过来啊！女神开嗓登场，大唱跳起来，这个时候雨也跟着降下来。谢金燕一身短裙洋装，不怕大雨淋湿走光，就带着舞裙在滂沱大雨之中继续火辣热舞。大雨中才唱完了跳起来，谢金燕的头发、衣服、手套全湿了，女神没在怕的。紧接着成名曲之一的《泪目宫》就在全是积水的舞台上照样嗨翻全场。要顾着法妆不被大雨淋坏，还要跳舞，又怕台上积水会滑倒，谢金燕唱得辛苦却不失性感。大甲妈祖年度绕境倒数计时，明星空降中台湾助阵，再看一次谢金燕开唱，一起唱。雨中开唱，让歌迷直呼太过瘾了。中天新闻王一超、张君弄台中采访报道。